卡努台风步步逼近，各县市纷纷召开灾害应变会议，桃园市长张善政也前往应变中心听取简报，没多久便宣布桃园市3号正常上班上课。只是脸书贴文一出，马上引发大量民怨，怒轰桃园市长张善政应该改叫张善变，说好的同步呢？因为明明白天才刚说完北北基桃共同决策，没想到晚上8点双北和基隆地区宣布停班停课，却唯独桃园市不同调。气象局对于桃园地区的预报，不管是风跟雨，都跟停课停班的标准还有一段差距，所以我觉得我们这边在这个时候不应该去跟进做停班跟停课。张善政提到，基隆市及新北市受到比较严重影响，只有沿海地区，因此可以理解成他们为了整体性才宣布停班停课。而台北市则是因为被包在新北中间，才必须跟进。而根据气象局预估，桃园市无论风速或是雨量都不符合停班停课标准。新北或是台北上班的桃园的朋友，其实依照劳基法是可以不用去上班的。反过来呢，其实本来在户籍地在那边就可以不用来上班。强调只要是在基隆及双北通勤的民众都能放到台风假，不会有安全疑虑。但就怕风雨一来，北北基桃都受到影响，政策却不同步，难免让民众感到失望。三立新闻实名记者江文贤赖心怡桃园采访报道。